史上最年轻的华裔女首富即将诞生，竟是一个34岁的沈阳媳妇，一个81岁的美国老头，靠 AI 一夜暴富成世界首富，而他的妻子可能马上要成最年轻的华裔女首富。硅谷科技巨头逆袭 AI 暴富神话和跨国爱情的结合。有人说她是现代邓文迪，有人说她是硅谷甄嬛。这位东北姑娘是如何坐收渔翁之利，登上华裔女首富的宝座的？先给不认识埃里森的朋友补课，这老爷子可不是一般人。1944年出生，1977年拉着2个朋友在车库里创办了甲骨文，靠企业数据库软件发家。巅峰时期跟比尔盖茨、乔布斯并称硅谷3巨头。可能有人会问，甲骨文不是刻在龟甲上的文字吗？怎么成科技公司了？其实埃里森起名甲骨文，意思是像甲骨文一样记录重要信息。不过他们记录的不是占卜结果，而是企业数据。咱们普通人手机里存照片、微信聊天记录，企业更麻烦。银行的转账记录、医院的病历、电商的交易数据，这些海量信息总得有地方存吧？甲骨文就干这个卖数据库软件，相当于给企业建个超级电子账本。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数据界的万达广场。甲骨文负责建商场搭货架，企业来租货架放东西，还要交物业费。这生意有多赚钱，看看数据就知道。甲骨文在数据库市场的份额高达 47.4%， 比第2名到第5名加起来还多。也就是说，全世界近一半的企业核心数据都存在他家的货架上。为啥大家这么认他？因为数据这东西最怕丢，最怕乱。银行转账要是数据库崩了，你卡里的钱可能就凭空消失。医院病历丢了，医生都没法看病。甲骨文的数据库就以稳如老狗之称，几十年下来积累了无数老主顾。它的赚钱模式简单粗暴，卖软件加收年度服务费，就像你买套房子每年还得交物业费，关键是这物业费还不便宜，服务费占合同金额的 20%至 25%， 而且是年年都得交。更狠的是，企业一旦用惯了甲骨文的系统，想换别家比换手机号还麻烦，数据迁移成本高得吓人，只能乖乖续费。这就是传说中的客户粘性，不难听点叫捆绑销售，但确实赚得盆满钵满。福建仪动用甲骨文的 Exito 一体积存了250G 数据，相当于50亿首 MP3 歌曲。华为也用它存了200T 数据。这些大客户每年交的服务费就够甲骨文吃香喝辣了。2025年，甲骨文总营收574亿美元，其中 76.7% 来自云服务和授权支持业务。说白了，就是靠老客户续费赚钱。可能有观众会问，现在云服务这么火，企业不会自己建数据库吗？还真不行，自建数据库就像自己盖仓库，得买地皮、盖房子、雇保安，成本高到离谱。而租甲骨文的数据库就像租现成的仓库，省心又省钱。这就是为什么40多年过去了，银行、医院、电线这些对数据安全要求极高的行业，还是离不开甲骨文的数据货架。到了2010年代，甲骨文遇到了新麻烦，企业们开始不爱买整套别墅，改租连锁公寓了。以前企业得自己买服务器、装软件，现在直接用亚马逊、AWS、微软、Azure 这些云厂商的服务，按需付费，就像用电用水一样方便。这时候，埃里森展现了老狐狸的嗅觉。一开始他还嘴硬说云计算是骗局，转头就砸重金搞自家云服务 OCI。这就好比开惯了高端别墅区，发现年轻人都外租公寓，赶紧转型搞长租公寓业务。云计算怎么赚钱？从一次性卖断变成安逸式收费。以前卖一套数据库软件收100万，可能好几年没人再买。现在搞云服务企业，用多少算多少，一个月交一次钱，细水长流。2025年，甲骨文云业务收入同比增长 27%， 占总营收的 42%， 其中基础设施云服务收入飙涨 52%。这就像从卖 DVD 机改成开视频会员，虽然单次收费少了，但用户月交钱，总收入反而更高。不过甲骨文在云计算市场份额只有 1.4%， 远不如亚马逊 39% 和微软 23%， 这说明它的云业务还不算顶流，但胜在利润率高。2025年毛利率高达 70% 左右。为啥这么赚？因为它的云服务主要卖给老客户，不需要花太多钱拉新，成本自然低。真正让甲骨文股价坐火箭的，是它抓住了 AI 这波风口。如果说数据库是数据仓库，云计算是数据公寓，那 AI 时代甲骨文就成了 AI 发电站包工头。大家都知道 Checkmate 很火，
但训练它需要海量算力，得用几十万块 GPU 芯片建超大型数据中心，电力够400万户家庭用。这就像建水电站，投入巨大，但需求旺盛。OpenAI 这些 AI 巨头自己没时间建，就得找甲骨文这样的公司代工。2025年，甲骨文和 OpenAI 签了个世纪大单，5年3000亿美元，从2027年开始，每年至少赚300亿。这是什么概念？相当于每天进账8200万美元，购买8架波音747。这笔订单直接让甲骨文的未来订单储备 RPO 飙到4550亿美元。这他2025年全年营收的8倍多。AI 基建怎么收费？主要有2种模式，一是按算力收费，就像收电费，用多少算多少；二是长期包场。OpenAI 这种大客户直接签5年合同，保证甲骨文的稳定收入。甲骨文的优势在于又快又便宜，它建数据中心的速度比行业平均快60%，单位算力成本比亚马逊、微软低不少。AI 训练讲究时间就是金钱，速度快意味着客户能早点推出新模型，自然愿意多花钱。为了拿下订单，甲骨文也是拼了，在全美5个州建数据中心，用的全是最顶级的英伟达 GPU 芯片，还搞了闭环水冷系统给服务器降温，这就像给 AI 建了个豪华别墅，配套设施齐全，租金自然不便宜。更妙的是，这些数据中心建好后，不光租给 OpenAI， 还能租给 Meta、Xai 等其他 AI 公司，一套设施赚多分钱。可能有观众会担心，押宝 AI 靠谱吗？万一风口过了怎么办？甲骨文也没把鸡蛋放一个篮子里，它的 AI 数据库能把企业数据翻译成 AI 能懂的语言，让 ChatGPT 能安全调用公司内部数据，比如财务问原材料涨价对利润影响 ，AI 能结合公司数据和市场信息秒出报告。这招把老本行数据库和新风口 AI 结合起来，相当于给传统业务装上了 AI 引擎。甲骨文这高毛利生意赚钱简直是太稳了。不过比起事业逆袭，埃里森的感情史才更让人津津乐道。这老爷子一辈子堪称硅谷海王，结过5次婚，前女友从好莱坞女星到超模，个个都是顶流。70岁的时候还跟20多岁的名媛传绯闻，江湖人称永远年轻，永远在谈恋爱。朋友们都以为他这辈子就这样了，结果2016年，他带着一位东方女性亮相慈善晚宴，从此开启了黄昏恋天花板模式。81岁的人现在每天健身2小时，定期做医美，连可乐都戒了，就为了跟小娇妻白头偕老。那这位朱乔琳到底是何来头呢？怎么会把这个80岁的老头迷得团团转？其实朱乔琳不是灰姑娘，而是学霸型猎手。说到朱乔琳，很多人以为她是突然冒出来的灰姑娘，其实人家早就是隐藏的学霸。1991年，朱乔琳出生于沈阳，家里条件不错，但绝不是什么豪门。用他高中同学的话说，乔琳那时候就很稳，上课坐第1排，作业永远是全班最整齐的，还帮老师改卷子。他读的东北育才外国语学校，在沈阳那可是神仙学校，每年有1半学生能考上国外名校，相当于东北版衡水中学，但更注重英语和国际视野。朱乔琳在育才的时候就显露出目标感。高2确定要去美国留学，每天早上5点起床背单词，晚上刷题，到11点还主动申请当英语课代表，就为了多跟外校交流。2009年高中毕业，他没像其他同学那样直奔常春藤，而是去了纽约州的巴德学院西蒙洛克分校，这是美国唯一一所只招高中生的文理学院，相当于本科预科，专门培养学术能力。在那里读了2年后，他以高分成绩转学到密歇根大学读国际关系专业。2014年，他邂逅了埃里森。至于他是怎么遇到埃里森的，有2种说法。一种是他在硅谷华人商会的活动上做翻译，被埃里森注意到；另一种是他帮甲骨文处理过一起跟中国企业的专利纠纷，两人因此认识。不管哪种说法，有一点可以肯定，朱乔琳不是被动等待，而是主动选择了离机会最近的地方。2016年，他第一次以埃里森女伴的身份亮相旧金山电影节。当时媒体只报道埃里森身边出现神秘东风女性，连她的名字都没写对。接下来的7年，他几乎从公众视野里消失，只做2件事：生孩子，提升自己。2018年和2020年，他先后生下1儿1女，期间还偷偷考了国际花艺师证书，学了葡萄酒品鉴，甚至报了烹饪班，不是学西餐，而是专门学东北菜和粤菜。据说埃里森第一次吃他做的酸菜白肉锅，连吃了3碗饭，说比米其林餐厅还好吃。直到2024年，两人才在夏威夷低调结婚。
婚礼只有20多人参加，全是家人和亲密朋友。婚礼上，朱乔琳穿的不是西方婚纱，而是一件改良版的红色旗袍，上面绣着牡丹和凤凰。2个孩子穿的是中式唐装，连背景音乐都是茉莉花。这波东方元素操作不仅让埃里森觉得新鲜，也让硅谷圈子对他刮目相看。以前大家觉得她是埃里森的年轻女友，现在才发现这姑娘有自己的想法和风格。看到这里，大家肯定有疑问：埃里森坐拥近4000亿美元身价，难道结婚之前不会有婚前协议吗？要回答这个问题，就先搞懂埃里森的财富结构。他的身家主要分3部分：甲骨文的股票约35%的股份，市值2800亿美元；房地产全球有20多套豪宅，价值约150亿美元；其他投资价值约980亿美元。但埃里森早就把财产放进了家族信托，这是豪门的财富保险箱，既能避税又能控制财产分配。他之前结过5次婚，每次离婚都没让前妻分走太多财产，就是因为信托的条款设计得很严。比如第3任妻子梅格离婚时只拿到了1.5亿美元，还不到埃里森当时身家的1%。不过朱乔琳有个最大的优势，埃里森虽然情史丰富，但总共只有4个孩子，前2个孩子是第1任妻子生的，第3个孩子是第2任妻子生的，最小的2个就是跟朱乔琳生的，现在才7岁和5岁。根据美国的信托法，只要孩子被列为受益人，就能定期从信托里拿到钱，而且不用交遗产税。参考邓文迪的案例就知道，他跟默多克离婚时只拿到了1套房产和1亿美元补偿金，但因为2个女儿是默多克家族信托的受益人，每年能拿到信托收益的10%。随着新闻集团股价上涨，现在邓文迪的身家已经涨到300至400亿人民币，而埃里森的信托规模是默多克的10倍还多。就算朱乔琳的2个孩子只拿到5%的收益，每年也有10几亿美元，都合人民币上百亿。更关键的是，甲骨文的 AI 云业务还在高速增长。分析师预测，到2027年，甲骨文的 AI 云收入能占到公司总营收的60%，市值可能突破3万亿美元。到时候，埃里森的身家会超过5000亿美元。朱乔琳的孩子们作为受益人，财富还会跟着涨。不过，朱乔琳比邓文迪更聪明的一点是，他不碰公司业务。邓文迪当年想参与新闻集团的管理，跟默多克的孩子们闹得很僵，而朱乔琳从不过问甲骨文的经营，甚至连埃里森跟高管开会，他都不会进去送咖啡。他把自己的角色定位得很清晰，家庭的守护者，每天早上送孩子上学，下午要么去健身房，要么去做慈善。他成立了一个中美教育基金会，帮中国贫困学生留学。晚上陪埃里森看电影或者散步，偶尔一起去看特斯拉的火箭发射。埃里森是特斯拉的大股东，跟马斯克是好朋友。这种不越界的智慧让埃里森对他格外信任。据说埃里森已经修改了信托条款，把朱乔琳列为孩子的财产监护人。如果他去世，朱乔琳能全权管理2个孩子的信托资产，直到孩子成年。这意味着，就算没有婚姻关系，朱乔琳也能通过孩子长期掌控巨额财富，这步棋比直接要股份高明多了。有人说朱乔琳运气好，遇到了埃里森，也有人说他有心机，步步为营。但不管怎么说，他能在硅谷豪门站稳脚跟，靠的绝不是年轻漂亮那么简单，而是实打实的东方智慧。埃里森以前的女友要么是强势的女强人，要么是爱闹的女明星，结果都没长久。而朱乔琳走的是温柔路线。埃里森跟朋友去酒吧，他不打电话催媒体报道；他跟其他女性吃饭，他不追问。甚至埃里森偶尔发脾气，他也不辩解，只是默默递杯茶，等他冷静下来再说。虽然朱乔琳嫁入豪门，但她从没放弃自我成长。2022年，她偷偷在斯坦福大学读了高管领导力课程，每周去上课，还写作业到深夜。2023年，她成立了自己的投资公司，专门投资中美跨境的 AI 初创企业，已经投了5家公司，其中2家估值超过10亿美元。她还在旧金山开了一家东方文化中心，教美国人学中文、练书法，甚至邀请郎朗去开钢琴讲座。现在的朱乔琳已经不是埃里森的妻子，而是有自己事业和人脉的朱总。说到这儿，肯定有观众要问，你觉得朱乔琳对埃里森是真爱吗？还是只是为了钱？其实啊，没必要纠结是不是真爱。在豪门婚姻里，纯粹的爱情本来就很少，更多的是合作共赢。埃里森得到了他想要的，
年轻的伴侣、温馨的家庭，甚至因为朱乔林的关系，甲骨文跟中国企业的合作都多了不少。朱乔林也得到了他想要的财富、地位、自己的事业，还有给孩子的未来保障，这种各取所需，比那些充满算计和争吵的豪门婚姻不是好多了吗？喜欢本期视频的，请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点点赞，破万，咱们下次再扒一扒朱晓琳嫁入豪门后都有哪些商业布局。